那各位点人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来学习导读。那请各位前贤暂时把麦克风关起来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开始来恭诵正道歌。今不见，觉邪无为贤道人，不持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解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悉出没，正实相无人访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疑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绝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气，劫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审议，极昧性中莫问秘。离来沉静未成魔，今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唤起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妄事大，莫法抓，极昧性中随隐着。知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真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所运。斋业行之我不能，摩尼之人不是。如来藏理亲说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眼光射灰色。净五根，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抓叶真脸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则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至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是子可称贫，只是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长毗罗穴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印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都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挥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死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放其烟轻，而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一通，收一通，定会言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之佛体皆同。狮子佛无畏收，百兽闻之皆恼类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集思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
行亦禅，坐亦禅，以莫动静，体安然。纵欲风刀长堂堂，谈谈假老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人乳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已知容人何忧喜。日深山自然弱，禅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却取安居时潇洒，节寂寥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，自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，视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琢磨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能解处如意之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夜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星宵何所为？佛性借之心地印，误入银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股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稀世词，如来宝藏心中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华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。果然迎彻周沙界，万象生罗影现中。一颗炎光辉内外，豁达空波因果。蒙蒙荡荡遭殃祸，气有浊空并亦然。还如必逆而陀佛，舍忘心起真理，起舍之心成巧为。邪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任劫将为止。神法财昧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虚金刚愿。唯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持银须洒甘露。龙象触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回逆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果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液一叶色。知佛法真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即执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子劫。一切事迹非事迹，以物凝结合交涉。不可回不可暂，体若虚空故沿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至今不可见。起不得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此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后非人不是，逆行盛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周劫修，不是等闲
相狂惑，见法从，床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曹溪氏。第一家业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楚土，菩提达摩为师祖，6代传一天下闻，或人得道何穷事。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既浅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坟。尘过净持光始现，心法两忘性即真。结本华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气盛眼息邪见生，魔强法弱多硬汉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问不昧词令挖掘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惜厌数更由人。易得不招无间业，莫帮如来正法轮。瞻檀林无杂事，一密生成狮子住。七静林间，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佛，3岁便能大笑佛。若是也干执法王，100年妖怪悉开口。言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解直须真。不是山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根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，是则容泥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已成好书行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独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自登劫须醒，多年狂作风尘客。众性学错之节，不达如来言顿智。恶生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以痴，一小癌，空前此上生死劫。直指回业往施功，根净法中悉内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应悉凡数债。即逢王善不能参，并依往真得错。在欲行禅之建立，水中生莲终不坏，永失幻众不无生。早时成佛已经在，狮子佛不未收。深觉懵懂顽皮答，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诀。有二比丘犯银沙，玻璃荧光真最绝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尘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盆骨
退退身为子丑，一计了然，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横杀如来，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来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杀戒海中过，一切贤圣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严明终不失。日也能，夜可能，夜可热。众魔不能坏真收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随见螳螂人计策。大象不游以兔精，大悟不期以小解。莫将管中放苍苍，为了夫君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灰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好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真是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迎雷震开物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义县，收元显化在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言古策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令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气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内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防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魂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年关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逢法显神通。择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归正北方为帅首，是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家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将，保佑弥勒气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无妨赐令记下身，收服南阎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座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。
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南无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王正二，姓女王佩仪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佛佛，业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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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感谢天恩师德，感谢各位点师、各位领任以及各位前贤，大家一起诵经。或许就诵经到这里，祝大家晚安。谢谢晚安。感谢王副领任今天为我们导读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晚安。副领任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。副领任晚安了。很优秀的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晚安。洪坛主晚安啊，朱前贤晚安，王前贤晚安，张前贤晚安，朱前贤晚安。拜拜。洪坛主晚安，再见了。感恩啊，感恩父亲的慈悲啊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朱前贤晚安。晚安晚安。